课我们来学习图形的分解与组合。下面我们来看一看，大家看这里有图形拼成的飞机、蜻蜓、小车和小鱼。下面我们来看一看它们分别由什么图形组成的呢？我们先来看飞机，我们把它拆开，看它是由三角形、长方形、正方形组成的，对不对？几个三角形呢？1、2、3、4、5，有5个三角形，一个长方形和一个正方形组成的飞机。下面我们来看一看蜻蜓是由什么图形组成的呢？我们把它拆开，看蜻蜓是由圆形，有几个圆形呢？1、2、3、4、5， 5个圆形，还有正方形，有几个呢？1、2、3、4， 4个正方形，还有它的翅膀是由平行四边形拼成的，有1、2、3、4， 4个平行四边形。尾巴是什么形状呢？对，尾巴是长方形，还有2个三角形，所以蜻蜓是由圆、正方形、平行四边形、长方形和三角形组成的。接下来我们看看小汽车是由什么组成的呢？我们把它拆开，可以看出小汽车有圆形、长方形、正方形和三角形，所以小汽车由圆形、长方形、正方形、三角形组成。最后的小鱼，同学们不拆的话，可以看出它是由什么组成的吗？对，它是由1、2、3、4、5， 5个三角形组成的。下面我们来拼一拼，看，这是一个三角形，又一个三角形，现在是一个大的三角形。继续，我们再加一个三角形，再加一个平行四边形和一个三角形，继续一个正方形，然后是长方形，最后再加一个三角形。同学们看看我们组成了一个什么图形呢？对，我们组成了一个平行四边形。好，我们下面来认一认。大家看这座房子，它有什么图形组成的呢？找一找。对，太阳这里有圆形和三角形。蝴蝶呢？蝴蝶的2个翅膀是三角形。房子的门是长方形，烟囱是长方形，窗户是正方形，还有围栏的下面是长方形。你还能找一找形状吗？这幅图是由长方形、三角形和圆组成的，你都找对了吗？我们再来看这只公鸡，它有什么形状呢？对，这儿有三角形，它的身子也都是三角形组成的。还有什么呢？对，眼睛是圆形的。还有吗？对，它就是由三角形和圆形拼成的。我们再来看看帆船，帆船有什么形状呢？有三角形，对不对？还有长方形，还有什么形状呢？还有平行四边形。你都找到了吗？好啦，同学们，我们这节课就到这里啦，再见。